现在呢，在练一首新歌。那这首歌就是因为周末礼拜六要跟宋祖英老师一起合唱。像这首歌呢，原唱就是 Andrea Bocelli 跟莎拉布莱曼。因为我们这次是跟洛杉矶管弦乐团合作，所以很多我的流行歌要重编，采那个总谱分谱给那么大的一个管弦乐团。这是我第一次在洛杉矶表演。所以特别的兴奋，而且是在好莱坞玩一个很有代表性的场地，虽然我没去过，但是我听说很漂亮，所以我特别的期待。好，继续练习这个意大利文歌曲。Time turns to say goodbye